我六岁那年，父亲突然说要带着我和母亲回乡下的祖宅。出发前，母亲一直反对。父亲说，只要七妈妈收了囡囡为养女，她的身体就会好起来的。母亲这就不说话了。我收拾了那只我从来没用过的小皮箱，上了汽车。在车上，我问父亲，七妈妈是谁？父亲说，是为保护小孩的神仙。他说，我们要去的村子叫四方村。这里的居民大多是各地为了躲避战乱移居到此的。有一年，村里的木匠生了个女儿，但这孩子从生下来就啼哭不止，也不吃奶，即使喂下去也会吐出来。孩子的父母忧愁不已。这时，村里来了一个游方先生，他摘了村里那棵石榴树上的果子，取汁混着石榴皮晒干碾成的粉末给孩子喂了下去。这孩子就此平安健康地长大。那位先生说，是因为孩子被七妈妈护住了。于是家家户户都开始种石榴，希望七妈妈也能保佑自己的孩子健康长大。故事讲完了，我们下了车，又换了船，沿着河流向前飘。来接我们的叔叔叫阿宝，在船上他与父亲说，今年的石榴花开得很艳，收成应该会很好。父亲说，七妈妈也会高兴的。我们进村时，村中间最宽的路上有一支队伍，正在跳着奇怪的舞蹈。阿宝叔说，人们这么装扮成神仙的样子，神仙就会借人的肉身来看看人们过得好不好。但是他又提醒我不要靠近神仙的队伍，据说有时候神仙要是看小孩子招人喜欢，就会把他们收走。穿过村子，我们到了那栋老宅，父亲叩响了门，宅子里的灯一下子全亮了起来。从门里出来向我们问候的是一个看起来与我年纪相仿的小姑娘，父亲恭敬地称呼她为安姑娘。因为总是生病，我很少与年纪相仿的孩子一起玩。见到她，我理应觉得高兴，但是我看着她的眼睛却隐隐觉得害怕。安姑娘带着我们往楼上走，我被安顿在卧室里。父亲和母亲似乎在书房与安姑娘讨论着什么要紧事。因为觉得无聊，我就偷偷把门缝打开一点，想要听听他们在说什么。我隐约听见父亲说，拜托您了，幸好也不在之类的话。母亲很奇怪，她满面愁容，每次我病倒的时候，她就会露出这样的表情。接着安姑娘去了隔壁的房间，那房间里很多物件上贴了奇怪的纸，有一张上纸上的像是个音符，来家里上钢琴课的先生教过。安姑娘再出来时拿着一件白色的披风，她看我在门口探头探脑，便走过来把那件披风给我穿上，一起去外面玩吧，她这么对我说。我看了看父亲和母亲，他们平时不让我出门，今天却没有阻拦我。我们沿着村里的路一直走，途中遇上的村民叫住我，问安姑娘给河伯的贡品是要炸的还是要炖的，又问给哪位神仙供鸡还是供鸭。安姑娘一一回答，我却渐渐走了神，似乎有红色的孩子在跳舞，嘴里还唱着，乖孩子莫看见，七妈妈把魂收呀，七妈妈来了，七妈妈来了。我觉得头晕，恍惚间看到安姑娘似乎牵着另一个我。
回过身来时，有位身着白衣的老人家扶我起来。他将一个红纸包放在我手里，我知道那红纸包里的东西是什么，吃起来甜滋滋的。过年的时候，家里总会把同样的红纸包供到香案前，但不准我吃，说要等神仙吃过来才能吃。回到宅子后，我病倒了。安姑娘告诉我，她把红纸包放进了药里，这样药就不会苦。不过那碗药到底是什么味道，我一点都不记得了，但应该是很管用的。回去的路上，我和母亲说了这件事，她却皱眉看着。你自从到了那栋宅子，便病倒了，根本不曾出门。Sifang